叮當相隔10年再度踏上台北小巨蛋舞台，舉行1連2場演唱會。第一晚請到鐵肺歌后阿 Lin 做嘉賓，兩位實力派歌姬同台合唱，渾厚歌聲響徹成個小巨蛋。第二晚請到男團 Energy 成員阿弟擔任嘉賓，二人曾經合作音樂劇，所以今次嘅演唱會可以話係再續前緣啦。邀請我的無緣男朋友阿弟蕭敬騰。叮當嘅歌係好多人唱 K 必點歌單，所以呢2晚嘅小巨蛋直頭係變成大型卡拉 OK 啊！认真